我们客家糯米酒，家家户户每逢过年过节都会酿的，因为是纯糯米酿的，所以3天后特别香甜。我小时候都没有零食吃，经常把它当零食吃，一吃就睡半天，会喝醉的哦。准备一下酒起。水云动，天不动，水推船移岸不移。刀切